AI 又进化了，现在可以直接通过不同色块定义画面中不同类别的功能内容，并结合底图轮廓同时控制准确生图了。还在担心 AI 出图不准确，河流变成草地，绿地变成河流，这是因为我们平时生图时，它能识别的只是黑白的线条轮廓，并不知这些轮廓内应该有什么功能内容。这时就需要我们在底图的轮廓基础上，通过色块来对底图内容进行定义和控制，这样生成的效果就会更准确了。本期视频就来演示一下吧。首先，百度建筑学长，进入 AI 绘图高级版，在这里上传你的底图，选择正确的底图类型。如果我们在不编辑色块功能分区的情况下开始生成，最后生成出来可能会产生小差错，例如这里将草坪生成为了硬质铺装，一直重复生成抽卡，显然太费时间，这就要用到右侧的色块功能分区。点击编辑开始绘制底图，找到需要的元素，然后用套索或涂抹工具将底图对应的区域涂满。觉得太麻烦的同学可以直接点击智能选取，它会自动识别并建立选区，只需要点击即可自动选取区块。如果我们还想将地面的一部分改为水池，只需要用水将区域涂上，像这样将水、草地、道路等区域涂抹好即可。底图绘制好后一定要注意，右侧的关键词描述一定要填入刚刚选到的词，否则生成还是可能会出错。选择超清尺寸以及风格领域后，点击开始生成。可以看到生成出的效果图与刚才绘制的区块元素都能对应。上传一张白模底图试试，模型和周边环境都是纯白色，将道路、草地、水等色块涂上去，还可以再加一棵树。点击生成，不仅建筑环境也准确生成了。该功能在室内出图时也同样适用。例如这张图在生成时，左侧窗户部分由于是纯白色， AI 很难将其识别为窗户，导致生成达不到预期。后面的门也错误地生成为了墙，这时我们将窗户、门、橱柜对应的色块填上后，生成的效果图就符合预期了。除了精准出图外，它还可以用来增加元素。例如左侧墙面太空了，我们想加上一幅画，就用画的颜色绘制出一个方形，然后我们还可以加上一个靠垫，再加一个吊灯。点击开始创作，最后生成出来墙上就多了一幅画，靠垫、吊灯也有了。同样的，我们再上传一张景观线稿图，在没有底色的情况下 ，AI 难以区别草地和水体。将水体色块涂上后 ，AI 便能准确识别水体了。如果此时我们还想在左侧加一条小路，可以上传刚才生成好的效果图，然后在这里选择局部绘制，将想要生成小路的区域选择出来。注意，这里并不需要将小路的形状描出，而是在色块定义室将小路的形状绘制出，然后在描述词这里输入石板小路。这样我们就能准确的在草地上生成一条小路了。鸟瞰图也一样，如果在没有色块的控制下直接生成，河流变成了道路，湖泊变成了草地，原本的道路也不准确，此时将容易混淆的道路、河流、草地填上色块，通过色块的精准控制后，也能精准的生成了。同理，这是一张住宅总屏直接生成的效果图，可以看到中心的湖被生成为了草地，并且周边的道路和草坪的关系也不清楚，因此我们将湖、道路、草地的色块填上，最终生成出来就很准确了。若是觉得网页端涂抹操作不便，也可以点击轮廓提取旁的问号，然后点击下载色卡，下载后在 PS 上涂好后上传。有了色块定义之后，是不是准确多了？快去试试吧，觉得好用还记得给学长一键3连哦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。